好哦，好哦。那现在来到我们的倒数第二首歌，然后这首歌完全就不是来自马里，是有一次我去新竹表演，就是姚诗龙，就是刚才他提到弄坏他的那个古董车后面门把的诗龙龙龙子，他现在目前新竹有一个新的 live house 叫风濑房，风濑 house， 风濑 house， 对，他在那边可以看到龙龙子，就是把马里的古董车的后门门把，其中一个门把弄坏的龙龙子。但这个啊，就是龙龙子约我去年去新竹表演，那个表演就是还，就是我跟龙龙子一人各唱一小时，唱完之后我们还有座谈，这样就整个非常的お疲れ様でした，就是日文的辛苦咯这样子。那就是结束之后，玛丽她请我吃牛排，就是那种便宜的牛排，然后那间牛排很神奇，它就是有让你选铁板面还是饭，然后她就说我要饭。然后我是没有看过这种组合，就是吃牛排，然后旁边有一球饭，因为又不是汉堡排这样子，然后就觉得很有趣，然后回家路上就哼出了这一则歌这样。它大概只有两句歌词而已。お疲れ、お疲れ様でした。お疲れ、カレー、カレーライスご飯。日文的咖喱饭叫カレーライスご飯，所以お疲れカレーカレーカレーライスご飯。然后，素敵素敵な人，素敵素敵就是日文很棒的意思，很棒的人。素敵素敵な人，大好き大好き，知道吧？有看日剧的大好き，超喜欢。素敵ご飯，超喜欢牛排饭。好，大概就是这样。疲れ様でした。お疲れ、ライスご飯。吃饭歌。